去年五一的时候，我还有心气儿写一周的卧游记，规划几条现实和想象里的旅游线路，自己也走了其中的一条。今年咱们得顺应形势变化，翻出各自的硬盘来，交换一下假期待在家里看电影的清单。先向你报告一个教训，移动硬盘是不可靠的。我有一块移动硬盘在春节期间突然的阵亡了，我为了先把一些稿子导出来，反复启动了很多遍，听见里面撞针的声音，就知道它基本上报废了。上个月在中关村找到了一位专做存储设备修复的工程师。好不容易才通过开盘恢复了数据，他告诉我这类故障和品牌无关，属于硬盘的生产标准问题。文件最好还是储存在企业级硬盘上，而且也不贵，一块 14T 的企业级硬盘，连带外置的盘盒也不到2000块钱。这个备份和迁移工作最好是抓紧做。你要是像我这样做数据修复，那成本就不一样了。我把四处存放的电影收拢到一起，把这块硬盘添了一大半，看来是可以和你交换一下观影列表了。什么才算是好电影？像我们这样的普通观众，当然完全可以凭借个人的观感说我喜欢的就是。对于专业电影人来说，肯定还是有相对固定的看电影方法。咱们今天先来聊的就是这个问题，在电影学院的课堂上是怎么看片子的？我们都听过一个词儿叫拉片，就是按照导演、编剧、摄影、表演这些专业的角度，对一部电影进行来来回回的，乃至是一帧一帧的详细分析。比如学灯光照明专业的，就会着重分析每个镜头里的布光方式，学习怎么解决大光比、小光比。怎么运用表现主义灯光、伦勃朗式用光？这些词儿都是我抄下来的，也不太知道具体是什么意思。咱们还是换一个相对好懂一点的、和电影情节联系的紧密一些的拉片方式。北京电影学院有一门学生必修的课程叫影片分析课，主讲人是学院的苏木教授。他在1999年就出版了这门课程的讲义，书名叫《荣誉》，至今还在修订和再版。估计这门课也是一直由他在教。我来说一说我的阅读收获。首先，剧本是不是一部电影的根本？作为一个距离文学更近一点的人，我有一点暗中期待这一点，但是我估计真实情况不应该是如此。电影是导演的创作，应该有一套独立的由视听构成的语言。导演需要的剧本应该是一个实用性的工作剧本，而不是当成静态的文学作品来读的。姜文在一次采访里举过一个例子，他说什么才是好台词？好台词并不是叙事性的，好台词是，话说有这么两个聋老头隔着一条河互相说话，一个说："哎，你去钓鱼啊。"另一个老头听不见，又不想让对方知道自己听不见，他就顺口答应地说："啊，你去钓鱼啊。"这个聋老头子的心里想的也一样啊，他就说："是啊，我还以为你去钓鱼呢。"如果你把这段对话写出来，那是远远不如用表演和镜头有表现力的。而且很多的好电影是从视觉进入和传达，它是尽可能不使用语言的。从这本《荣誉》来看，20多年以前，中国的电影理论家也在讨论这个问题，说电影剧本要既有可拍性，又有可读性。这本书认为，这个既要又要的说法是一个可笑的误会。电影剧本的作用就是给未来的电影画一张施工蓝图，它指向的是成片，根本就不是给非电影制作者看的。这也是学影视编剧的学生必须首先明确的，要把你的全部精力对准银幕和制作者。所以，电影学院里的拉片和文学赏析是不一样的，它关注的是电影本身的视听语言。比如说，电影的视觉语言里有一条基本的语法规则，叫做假想轴线。电影里的人和物都是移动的，摄影机的机位也会跟着变化。而轴线就是机位变化的时候的一条守则。如果拍摄对象是两个人，那么我们就在这两个人之间连一条直线。摄影机是只能在这条线的一侧移动的，它的活动范围不能超过这条线上的180度。这来自于电影业的长期实践，也是由我们观众的理解习惯决定的。我们看电影的时候会认为自己是一个旁观者，按照希区柯克的说法，也可以说是一个窥视者。那么我们和上演的电影画面之间相对位置是固定的，我们不会从事件的一面突然跑到另一面去。如果机位随意地越过这条分界线，那就是术语所说的跳轴。它会出现什么情况呢？会让我们对时空的理解产生偏差。比如一个镜头拍的是人物驾驶汽车从银幕的左侧向右侧行驶，下一个镜头突然跳轴了，摄影机架到了汽车的另一侧，汽车变成了从右往左开。那么我们观众的本能反应是，这个人是开着汽车回来了。这就是跳轴造成的理解错误。同样，常说的反打，也就是从第一个镜头的对面拍回来的镜头，也是不能跳轴的。一般来说，稍微专业一点的影视都不会犯这种低级错误。那么我们看经典电影的时候，要注意的就是那些著名的导演和名作，他会在什么时候敢于打破这条轴线的语法规则，又实现了什么样的表现效果？刚才说到姜文，那么咱们就来说他的《让子弹飞》里的一场，黄四郎、张麻子和汤师爷三个人呈品字形坐在一张桌子上谈判，三条线交叉出了6个区域。这场戏里的镜头和构图对电影人来说是技术含量很高的一段。只见几台摄影机位是在以不同的速度和景别绕着三个人旋转，是一再的跳个轴线，但是他们的旋转方式是一致的，以免把观众给绕晕了。我们的观影感觉是，当视角转动快的时候，
三个人表面上嘻嘻哈哈的台词下面，状态是剑拔弩张的紧绷，而到了机位逐渐固定，定在了人物脸上，就代表着火力侦察阶段结束了。刚才说的最基础的这个轴线规则，是为了保证拍出来的镜头能够接得上。通常来说，一部电影是由上百个镜头组成的，每一个镜头都是分别拍摄的，剪辑工作就是把这些独立的分散的镜头组织成一个整体，用什么样的方法去连接镜头，又是我们看电影的时候可以观察和揣摩的。连接的点可以是背景和道具，比如前一个镜头里一扇门的关门动作会连接着下一个镜头的开门，也可以是情绪，像赫本演的经典电影《罗马假日》的主题是爱情，当派克扮演的记者乔和安妮公主分手以后，公主怅然地站在饭店的窗前，而下一个镜头是乔一个人坐在自己的小公寓窗前，这里的连接点就是人物的情感。我们经常说好莱坞电影是让观众看起来很舒服，就是因为它在这些地方都有一套固定方法，从一开始就是以大众的接受习惯为依据的，然后他们又反过来驯化了观众。不知道这是不是就是网上常说的双向奔赴。松木的书里第一部详细的拉片是以电影《鸟人》为例，翻译成这个名字的电影有两部都是值得一看的佳片，近的这一部是墨西哥导演伊纳里图在2014年的作品，拿到了奥斯卡最佳影片、摄影和原创剧本，而松木拉的是远的一部，上映于1983年，导演艾伦·帕克。对我来说，他最重要的作品是伟大的摇滚电影《迷墙》，鸟人也是尼古拉斯·凯奇的成名作。我最近听说凯奇的巨额债务总算是靠着拍烂片还清了，终于可以在大制作电影里展现他的杰出演技了。鸟人讲的是从小迷恋鸟的伯迪，在越战里受了严重的心理创伤，每天都像鸟一样光着身子蹲着，用鸟的方式吃东西。陆军医院找来了伯迪的战友，少年时代的邻居埃尔就是凯奇扮演的角色，让他来唤醒伯迪的记忆。埃尔的脸也是在越战战场上被炸伤的，一直缠着绷带。埃尔理解伯迪对鸟的热爱，对人类的厌倦。最后的结果是埃尔受了伯迪的影响，向往着更纯洁的飞鸟的生活。松木提醒学生们注意这部电影的视觉语言里的色彩，埃尔和其他人出场时候的环境、布光、服装的颜色都是以黑白为主，这里代表的是现实世界，而当鸟人光着身子蹲在病床栏杆上望着夜晚的窗户的时候，用的却是蔚蓝色的光，它象征着诗意、浪漫和忧郁。鸟人在电影里唯一一次穿上代表着现实颜色的黑衣服和白衬衫，是和一个喜欢他的女孩在一起，因为这个女孩为了讨他的喜欢穿上了蓝色的裙子。该怎么使用光线、色调、景别、构图，成熟的导演是从一开始就有一套自己的明确方案的，也对应着他所要表达的东西。同样，音响和音乐效果也要通过设计才能实现强大的表现力，那绝不是简单的配音和配乐。音乐语言的历史是要比影视的视觉语言历史悠久的多的，也可以说是成熟的多。高水平的运用电影音乐可以形成浑然一体的视听体验。我们带着这样一个观影视角，我们就可以从影像、镜头、色彩、剪辑这些角度对不同导演的风格形成印象。比如台湾导演侯孝贤的镜头语言影响了中国、韩国和日本的几代著名导演，他的标志性视觉语言是长镜头，又和西方的运动式长镜头不一样，侯孝贤的长镜头是静止的，就好像是开了摄影机就忘了关一样。当然了，有审美经验的观众能够感觉到这个镜头的构图、光线和角度都是近乎完美的。我们只见他的很多电影段落都像是定定的拍出场景，人物是从远处跑进镜头里来完成自己的表演又跑出去，而镜头不要说跳轴了，连动都不会动一下，但是却分外的感人，那种凝视仿佛是一双活的充满回忆的眼睛。这是为什么？苏木说，因为侯孝贤找到了中国人的机位，他的镜头语言所表达的是中国人、东方人看待和把握世界的特殊方式。我们中国人看待事物是远距离的、全局性的纵览，以及对于生活的静态和深情的凝视，而西方人的观看方式和镜头语言是逼近事物进行解析，打破砂锅问到底。在这本2016年版的荣誉的拉片目录里，一共有76部中国电影、142部外国影片，以文艺片居多，当然我们也不用都看，能详细的解读20部电影就能从电影学院毕业了。那么我就先把其中我喜欢的中外各10部电影抄下来放在下面，明天呢再来说我硬盘里那些个人版的观影清单。昨天咱们说的是电影学院里教学用的文艺片，今天来说一说在我的硬盘里占主流的悬疑、科幻和动作电影。星球大战的制作人加里库尔茨说，星战在1977年改变了历史，这个现象是有目共睹的，理由咱们倒不一定能猜得出来。他说，在此之前好莱坞的电影里的最大主题是爱情，而从星球大战以后，哲学变成了新的主流电影命题。星球大战里到底有什么哲学，我还真没太看出来，据说主要体现在了英雄的内心也有阴暗面上。至于哲学是当代电影的命题这个判断，倒是可以当作方法论来用的。日本动画工作室吉卜力的制作人铃木敏夫在为宫崎骏的《幽灵公主》制定宣发策略的时候，把主题定成了活下去。当时的人都觉得公然讨论生与死的文案会吓倒女性观众，儿童也不会感兴趣，
但是铃木坚持他的策略，结果是幽灵公主在那一年创造了日本电影史的票房记录。后来打破这个销售记录的还是吉卜力他们自己。铃木依据的是做了多年电影之后的一个发现，贴合时代思想主题有大众哲学启蒙意义的电影是更容易卖座的。现在这个时代的主题是什么？是有关人是什么，人该怎么生存，以及人的内心问题的故事。这起码符合我的印象。我刚才就想了想，自己印象里最深的国产爱情片居然是《霸王别姬》，但它好像讲的是程蝶衣对于段小楼的爱情。这是我的视野问题，只能证明我不太适合谈论爱情电影。下面咱们来说的呢，就是几部哲学意图相当明显，简直明显到了近似思想实验的电影。最久远的一部是斯皮尔伯格从1998年开始拍摄的科幻片《少数派报告》。电影里的故事设定是在2054年的近未来，我们现在差不多正好处在这两个时间点的中间。话说2054年的华盛顿特区拥有了一项能够预测凶杀案的技术，几个具有超能力的先知可以提前预告犯罪的时间、地点和情节，执法人员可以依照预言在案发之前逮捕和审判所谓的罪犯。这项预言犯罪的技术是很有效的，当地的谋杀案都不再发生了。还没有做坏事的人到底是不是恶人，该不该受惩罚，这就涉及到哲学对于正义问题的讨论了。正义本来就有报应的意思。无政府主义之父法国哲学家布鲁东说，正义是人类灵魂里最原始、社会里最基础、思想中最神圣，也是大众要求最迫切的东西。它既是宗教的本质，也是理性的形式，并且贯穿着知识的始终。正义的概念相当广泛，惩罚犯罪只是其中之一。从前，犯罪嫌疑人因为自己已经做的事，通过公开的审判程序做到罪行相适当，我们就可以说正义得到了满足。可是惩罚一个什么都没有做的人，到底是不是正义？人们应该允许这样的干预存在吗？我们可能觉得，既然这项先知技术被实践证明有效，那就是可以用的。反正我是一个好人，我不会去犯罪。好，电影里的主角专门按照先知法去抓捕人犯的特工汤姆·克鲁斯也是这么想的。但是他一觉醒来，就发现自己突然成了被同事们追捕的对象，因为先知判定他马上就要杀人了。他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只好闯进先知所在的实验室里，看一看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为什么先说这部老电影《少数派报告》呢？不止因为它挺好看，而且它讨论这个哲学问题的节骨眼也很巧。它上映于2002年的6月，几个月前纽约爆发了911事件，美国政府正在使用和先知法差不多的方式在国内外搞大搜捕，这就让电影的问题显得很有针对性了。而斯皮尔伯格当时发表了一份公开声明，说他自己是支持乔治布什授予情报部门超越法律的调查权，也包括他对伊拉克先发制人的用兵。他自称愿意放弃很多自由和权利来获取安全感，但是他好像忘了自己刚拍的这部电影是在讲什么的了，也忘了他曾经拥护过的比布什伟大很多倍的本杰明·富兰克林的话，那些为了一时安全而放弃基本自由的人不配享有安全和自由，因为有些东西你借出去就不可能再还回来了。这也是电影文学和艺术的有趣之处，作品往往比作者本人更值得一看。好在斯皮尔伯格在三年之后收回了支持布什的话。电影里还有一个常见的思想实验，可以称之为是一日轮回，它指向的就是那个我是谁的问题。你可以找一部轻松的奇幻喜剧片《土拨鼠日》来看，说的是一位傲慢的电视台主持人菲尔出差去报道一个他觉得很无聊的小镇上的气象活动的时候，陷入了单日循环怪圈，就是每天都在同一个早晨同一个旅店里醒来，他的生活没法向前了。一开始他利用这个明天不用承担今天的行为结果的 bug 来放纵和挥霍，经过了一些轮回就陷入了空虚和沮丧，甚至选择自杀。不过就算他今天自杀，明天早上还是会从原来的存盘点醒过来。菲尔看上去是自由的、无拘无束的，但是他同时被有限和虚无这两件事给困住了。直到他接受下来，开始去想，即便每天都在循环，自己仍然可以过好现在的时间。他每天一醒来就去学习感兴趣的知识和技能，善意的帮助所遇到的人，对爱慕的女同事真诚的告白，虽然他明知今天的一切努力都会消失。结果在他获得了真爱的那个夜晚，停滞的时间重新启动了。土拨鼠日这种人困在糟糕的一天里反复轮回的故事代表着一大类作品。刚才说的这部电影属于喜剧，是因为这一天终于向前走了。而在电影恐怖游轮里，女主角是永远走不出去，要一直参与屠杀。如果你喜欢看紧张的动作片，还可以找到《明日边缘》和《源代码》来看。我们为什么会对这个设定津津乐道？尼采说，我们现代人就是处在这么一种悲惨的永恒轮回状态里。我最早是在一本小说里读到的，当时的翻译叫《永劫回归》，是说宇宙会乏味的不断轮回，一切曾经发生过的倒霉事还要用同样的方式从头再来。人所做的事情对于宇宙而言是毫无意义的，我们所创造的一切美好都注定变成一场空。尼采把这个极致悲观的说法称之为自己的观察的顶峰。人可以在这个顶峰去想，假如世界真是这样，那么自己该怎么办？后面的事
你可以听刘擎老师的《西方现代思想》第九讲《超人究竟是什么》，这里就体现出电影的娱乐性的功德了。不把它用刺激的视听语言包装一下，我们想象不出来永恒轮回是一种什么样的惨状，自己有什么应对的方式。电影需要把主人公拍得值得一看，要有一个故事线，那么他就不能一直向这种轮回低头，从头到尾徘徊和躺平120分钟，他总得去干点什么。再来说两部科幻片，你一定是看过的，但是他们值得我们在这个假期里重看。一个是《黑客帝国》系列，今年年初上映的《黑客帝国4》证明了这个系列应该只拍三部。看前三部的时候，我们还可以加上一部《黑客帝国》动画版，另外一部是克里斯托弗·诺兰的《盗梦空间》。不看影迷从网络技术和物理学方面的解读，我是看不懂《黑客帝国》全集的。我建议把它和《盗梦空间》放到一块来看，因为这两部电影是从两个角度讨论同样的有关自我和意识问题。《黑客帝国》在第一部里首先设计了一个很像是柏拉图的洞穴预言的故事。柏拉图说，如果我们都是被关在洞穴里的囚犯，看到的真实只是在石头墙壁上表演的幻象，我们该怎么办？电影调动了在当时很有创新性的视听效果，用袁和平的武打、子弹时间的特效，再加上颜值巅峰的基努里维斯，就像是给红药丸和蓝药丸涂抹上了一层糖衣，促使我们去想，如果把人自以为知道的整个世界全部去掉，人该如何面对自我。而盗梦空间是利用做梦这个预言，从另一个方向讨论意识问题。我们对现实的感知其实来自于对现实的假设，人更需要审视和对抗的不一定是外部世界，而是意识下面的意识，自我下面的自我。刚才我们说的是以科幻电影为主，很可能是因为我们当代人对于世界的求知欲，对于存在问题的不安感，主要是由科技带来的变化刺激出来的。那么再来说一部奇幻电影《超新约全书》，我不剧透情节，只介绍一下它设定的那个思想试验是什么。假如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了自己具体的死期，又会发生什么？你会改变自己的活法吗？你还会为未来做准备吗？最后呢，我要说一个自己的偏见，人们越来越喜欢用电影来包装哲学问题，也不见得都是好事。它既可能是意味着现代人在变得越来越富于深思，追求新知，也可能在说明我们在丧失生命的活力，越来越不善于处理真实的关系，发展真实的感知。我这几年在追一部凯文·科斯特纳主演的电视剧《黄石》，逢人就安利，应该也和你提过好几次了。倒不是剧情多动人，这两季他越来越不重视情节，简直就有点像散文诗了。他只是在展示一种完全脱离了当代都市文明的牛仔生活。科斯特纳演的男主人公是个在州里一手遮天的大牧场主，不算是完全的正面人物，但是他有一种古典的强悍的行动力。当这个老头开车到镇上的时候，发现有四五个人持枪抢劫，他也不在乎自己能不能打得过，以及千金之子坐不垂堂的这类说法，从后备箱里拿出枪来就和劫匪对射。这其实不是见义勇为，因为他认为自己在这个镇子里有法律之上的权威，所以他就有牺牲自己保护这里的义务。至少这个时候他的思想和行动是一致的，是一个十分好看的人。我要向你推荐的电影是这部电视剧的导演谢里丹的边境三部曲，边境杀手、赴汤蹈火和猎杀风和谷。尤其是边境杀手的摄影水平真是让人叹为观止。我刚才说的好看是超乎善恶的，就像沉思的王子哈姆雷特好看，行动的恶人麦克白也好看。我最后呢，就按这两个不那么主流的分类方法，在文稿里列出一份我个人的观影清单，和昨天一样，也是两边各10部。